3个服从宝贝。这个叫做我去小妈妈的机票。回来了。大邑中路参观。吃卷面啊！雷峰塔，不错。对对。还有风吹挺舒服的，小渔船。明天见。早上去我巨大。对，今天上烧烤我都吃了。离别宴，离别，来也锅盔，去也锅盔。2个爸爸，勇闯天涯，过关门，再见。行，谢谢曹叔叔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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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亲切啊！听到成都的声音，3年没有来了。